事实上，陈信瑜的这个事件哦，是一个司法问题，是一个政治问题，在台湾的社会其实纠葛了非常非常的久。昨天呢，连这个 AIT 要卸任的台北处处长杨苏帝都要被迫问到说，陈信瑜的美国签证哦出了问题的时候，陈信瑜是不是大闹 AIT 哦，希望能够发签证？这个杨苏帝非常尴尬的说，这是政治问题，他没有办法回答。对，不要叫他了。处长陈信瑜有大闹 AIT 吗？处长陈信瑜有大闹 AIT 吗？哎，处长，那个陈信瑜有没有大闹 AIT 啊？哎，我不懂。就陈信瑜有没有很想要拿到那个 F1， 然后在 AIT 那边大闹？哦，这个问题就是真的。发不发签证怎么会是一个政治问题？这杨苏帝回答也蛮妙。杨处长啊，这个是临走之前最不好的表现了、啊。我觉得他可以拒绝回论评论，他可以说 no comment， 他可以说摇摇头谢谢就走了。怎么说这是政治问题呢？我觉得陈信宇在 AIT 里头的表现绝对跟政治无关了、啊，所以这样奇怪。你是先认知到他有这个表现吗？大家是在问杨苏帝他有没有这个表现，他没有办法回答。可是没有办法回答，是不是让大家觉得说好像是真的有这么回事？他就说没有这回事就好了。你讲得非常好，他假如说没有这回事，就澄清了。他是说政治怎么可以呢？如果有，他怎么可以讲没有呢？对，这个犯了老美的大忌、啊。所以说，我说他是政治问题，就是平秀玲讲的，就是让人家联想到他不能够回答说有、啊，联想到有嘛，就是有嘛。但是至于说是不是有没有大闹，到底在那边闹到什么程度叫大闹？以陈秀玲的个性来讲，啊，你们都刁难我，哎呦，这样算大闹吗？看情况，我觉得这个算了。我们觉得陈信宇那算小闹，算还不算？小闹，小闹，那就是情绪不稳。你认为你刁难我？那啊，假如这个如果碰到林正杰，说不定杯子拿起来就砸下去。他妈，你这个刁难我，老子不要了。我觉得哈，如果砸玻璃啊，丢茶，怎么叶惠刚？我觉得这个算大闹，所以 AIT 的拿出来啊，拉来拉去，所以 AIT 的官员也要为陈信瑜的情绪失控负责任，因为他不让他有签证，所以他就失控了。逻辑上可能要跟媒体的处理是一样。先进广告。